那些点想好了。徐雪，你怎么会来我们班上？因为我有事情要跟你们说。什么事啊？我要给你们介绍一个人。谁啊？我哥。你什么时候有哥哥啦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啊？我姐没有跟你们说吗？没有啊。我哥小时候在国外读书，现在因为疫情转学回台湾的。在哪里？不知道啊。哥过来啊。什么行为啊？不要摸我头了。到这就是传说中的妹控。这谁啊？他是谁啊？什么谁是谁？你现在到底那个男生啊？那你干嘛看我现动啦？快点跟我说他的名字。哦，我跟你讲，哎、欸，大伟，你在干嘛？很高那一个吗？对，超帅。哦，你不看到我？痛痛痛痛痛！哥，你在干嘛啦？他要亲你耶！白痴，我要帮我戳眼睛而已啦。学弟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那个，我要去福利社给我转快。拜拜。哎，哥，我刚跟同学订了披萨，需要300块。哥，我要跟朋友去看电影，给我500块。哇，你这里面也太好了吧！那我跟妈说一声。旭，你这样吃饭，你头发不会沾到吗？放心，你待会就沾不到。为什么？看。好了。有什么对你妹妹那么好？因为妹妹是用来疼的。如果喜欢我们中学头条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哦。追踪哦。开启你的小铃铛。下次见，拜拜。追踪他。追踪我们。追踪我们。